这才是在荒野中能真正抵御10级暴风雪的巨石地形。当一场巨大的暴风雪即将降临中伯利亚荒原，此时的杰克带着巴迪在这里迷失了方向。他感觉灰暗的天空在酝酿着一场巨大的暴风雪，而半山腰出现的2块巨石又让他感觉看到了活下去的希望。雪花开始飘落，天也在快速的变暗。杰克知道这可能是一种很不好的预兆，他必须要在风雪来临前将庇护所搭建完成。如果此时被困在这里的是你，让你带3件装备在这里生存3天，你会带什么呢？大胆的说出来，我看看谁的装备最厉害。现在风很大，掉下来的雪也很厚，但这种雪不会下太久。杰克猜测暴风雪会在夜晚前降临，他现在要先将篝火点燃，这样能防止身体失温的情况出现。篝火的点燃让他对抵抗风雪又增添了很大的自信，而接下来才是生存的关键，他要围绕壁炉建造掩体。这地方碎石非常多，他将捡来的碎石逐层向上垒，每一块石头都会交错堆叠，并且相互卡紧咬合，石头之间相互挤靠的用力就会让整个墙面非常牢固。太阳即将落山，气温也越来越低了。杰克利用碎石围绕着壁炉搭建出墙体之后，在添柴口的位置，他也用几块石头将其围绕。可别小看这些带灰的炭火，炭火内能达到500度以上的高温，只要柴火充足，这些炭火就能为他持续的提供暖气。之后，他用原木在高于地面10公分的位置搭建出小床，这能有效的隔绝地面传上来的寒气。风在逐渐变大，看情况暴风雪要来了。杰克的庇护所距离防寒只差最后一步，他将背包内的防雨布拿出放入防雨布的4角他都绑上了石头，增加抗风性。之后，为了防止雨布被吹飞，他在雨布的边缘又压上了一层黄土。现在看森林的湿度很高，能见度极低，看来这场雪短时间内是不会停止。杰克来到山坡，尽可能收集更多的柴火。他将柴火拿回来后，就直接从外面的出烟口将柴火放入。紧接着，他抱着砍好的细柴也回到了庇护所内。虽然还未到秋季，但中伯利亚已经开始下雪，并且外面的温度已经达到了零下10度。为了能让庇护所保存更多的热气，他将睡觉的毯子当作门帘挂在了门上。关门之后，屋内就能更好的保存温度。虽然外面风雪持续，但小屋内却温暖如春。趁着庇护所在升温的同时，杰克也给巴迪准备了他喜欢的食物。虽然这里现在很安静，但夜晚这地方可能会窜出来野生物种，但只要巴迪在他身边，杰克就会很安心。风雪逐渐变大，不过杰克躲在巨石内并没有受到影响。喂巴迪吃饱之后，他也要为自己准备一顿晚餐补充能量了。他先用签子将这些冰冻的肉穿在一起。杰克用工具将炭火翻出，而这些烧红的木炭在为他的庇护所提供着巨大的热量。接下来，他就把刚才穿好的肉串放在炭火上开始烧烤。高温的炭火将肉串烤的油脂都冒了出来。当吃下一口热乎的食物后，杰克感觉自己很满足，炭火烤出来的肉吃起来很美味。饭后，他又收集了一些柴火放进了壁炉。随着夜晚的降临，和他猜测的一样，风雪越来越大。关门之后，他躺在了亲手搭建的小床上。虽然外面风雪持续，但躲在庇护所内，他感觉不到寒冷，可能是太累了。刚躺下没一会儿，他就睡着了。